他们再搞清楚。对对对。好啊好啊，这比较快。这个不用，要治疗期要检测，因为我们是基本的开的。很开心，因为1年多没有出国。这个旅行团有没有疫苗，会不会影响你的意愿？多多少少，可是我们其实是真的蛮想出国去玩的。哦，那帛琉相对安全。12岁以上可以打那个辉瑞嘛？对。那我们想说也快要开学了，我们先让他打第1剂，那开学的时候他比较有保护力这样子。所以这次的旅行团有没有疫苗，反而是吸引你参加的一个重要因素嘛？当然这一定是重要因素，那也很久没有出国，所以说如果这个是一个很大诱因啊。我们第1剂打 AZ， 所以我们想去打 BNT， 就是混打效果比较强。会不会担心混打的效果？因为德国也都打啦，所以就觉得还好。帛琉官方的部分的话呢，本来是预计呢要在机场的部分做施打，那因为做了当地的人员的调度关系，所以后来改为在就是当地的体育场的这边来做施打。海关单，大家要帮我们准备吗？那我们公司也是有帮大家再准备一份在每个人的资料袋里面。所以当如果我们在帛琉在入境时候，你那张那份有问题的话，你就把资料袋这份拿出来 ，OK 吗？拿出来跟护照夹在一起过海关。这里面都有一份这样的资料给大家，那一样大家可以再检查一下，你们是不是跟你的护照上面的资讯都一模一样 ，OK 吗 ？OK。嗨，谢谢。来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空服员呢，他们现在在发这张入境健康宣告表，就是每个人都要填。现在大家陆续上船了，那一艘船大概坐9个人这样子。出发吧。其他旅行团也在陆续登船，那他们有的团是比较专业的，就是可以看到那种全身的潜水装。那我们这边呢就比较随性一点了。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帛琉的大断层，是当地最知名的一个深潜点。那它落差最大的地方呢会高达600公尺。我们等一下就会沿着这个落差的地方一路往外面看过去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跟着 Now News 的镜头一起往下吧。Whoever will be the last one down. 可能太久没出国，一出来觉得好放松，心情又很好，还有很开心呐、海底的世界真的好美哦！我以前不喜欢海，经过这2天，突然好爱上了海。
然后准备要离开帛琉了。我这4天过得有点久真的。但回到台湾之后，下一个考验才开始啊，因为要检疫5天。贴纸要贴在胸口哈。好。加强自主健康管理不是规定每个人要1人1室，然后独立卫浴吗？可是因为我家没有这样的环境，所以我就出来外面住旅馆了。那我当初以为说一定要住防疫旅馆才可以，但其实是住一般的旅馆也可以，但前提是要让对方知情，然后对方愿意收你才可以住。然后我现在个人人在星光医院，今天已经是第5天了，4月9号。那我要来做筛检。然后我刚刚交完资料了，然后我的号码是23号。那这也是筛检的入口。